新冠又来了，教你一杯水，全家都能喝。最近呢，感染新冠的人又越来越多了，门诊这种流感性的病例也逐渐在增加。如果你也被感染，还伴随有咳嗽不止、咽喉肿痛这些问题，而且反反复复不好，今天就教你在家煮一杯水，材料厨房都能搞定，记得和家人一起喝。首先准备半个白萝卜切片，半个雪梨切片，3片生姜，3枚红枣，5克枸杞，一起加适量的水煮开，可以润肺润燥，温和调补，特别适合中招后反复咳嗽或者咽喉不舒服的朋友。平时呢，大家出门也一定要做好防护，戴好口罩，注意保暖。记不住的朋友可以收藏好，要用的时候找得到。夜尿超过3次，2根草煮水喝，一觉睡到天亮。晚上起夜超过3次，不妨试试用2味草药煮水喝，简单又实惠。大家好，我是孙娟医生。这个方子医生很少说，但是经常用，成本也只要几块钱。懂的人早就记住了，不知道的人还在中药西药买一堆。很多人一到晚上躺下没多久就想上厕所，尿又尿不了多少，不尿又憋得难受，晚上折腾4、5趟，尿完没多久又有感觉，有的还会觉得尿道火辣辣的疼。从中医角度来看，这多半是湿热下注，膀胱气化功能失调所致。教你个简单法子，取白茅根和芦根各12克，一起煮水喝就行。白茅根凉血止血，利尿通淋；芦根可以清热泻火，生津止渴。你记住了吗？男女生同房后一定要记住这3个，千万不要同房后直接冲洗阴道，这种做法是不对的。阴道本身有自净功能，过度冲洗会破坏阴道内的菌群平衡，还可能把有害菌带到更深处，增加感染的风险。千万不要同房后立马洗澡，建议先休息15到30分钟，让身体完全放松后再洗澡。洗澡时尽量选择淋浴，避免坐浴，因为坐浴可能会让有害菌侵入阴道。千万不要同房后清洗草草了事，外阴大小阴唇的褶皱处很容易藏污纳垢，要认真清洗。清洗时用温水轻轻擦拭就好，不需要过度深入阴道内部。如果有分泌物，可以用干净的毛巾轻轻擦干。你记住了吗？上厕所竟然能发现宫颈病变，这个不是危言耸听。第一，你在同房之后，如果上厕所的时候发现有血性的分泌物，这个叫接触性的出血，很可能是有宫颈的病变存在。当然，这也要结合你的月经是不是刚刚结束等等情况来分析。如果多次发生呢，就一定要去医院检查了。第二，就是看白带的情况。虽然大多数的白带异常是由阴道炎引起的，比如说白带多、黄或者有异味，但是也有一部分白带异常是由宫颈病变引起的，白带呈水样，量非常的多。这个时候啊，就一定要小心了，要去医院进行宫颈筛查。女性绝经后的3大高发病，8成女性都会经历，记好我说的，优雅度过更年期。特别是过了40岁的女性朋友，一定要好好看一下。第一个就是失眠难入睡，别以为是年纪大了自然发生的，其实是绝经后雌激素波动，内分泌失调，打乱了神经的节奏才出现的失眠多梦、心烦出汗。平时可以备上点谷维素片来镇静助眠。第二个，皮肤异常、敏感瘙痒，这多半是绝经后雌激素下降惹的祸，导致皮肤的免疫系统紊乱，很多外邪就会趁虚而入，比如风热、湿热、反复发作的荨麻疹，得过的人都知道有多折磨人。平时可以备点氯雷他定来缓解瘙痒。第三个，关节问题，绝经前后雌激素水平骤降，骨骼里的钙质加速流失，容易出现腰疼、腿疼等全身关节疼，时间长了还可能引发骨质疏松。平时我们可以适量的补充钙剂和维生素 D。你都记住了吗？同房后发现对方有性病，如何快速补救呢？这份保命指南建议转发给身边的人一起看看。首先，立刻用简单的肥皂水冲洗外阴，它可以破坏艾滋、梅毒、淋病的病毒结构，在一定程度上可以减少这类病原体的附着量。第二，如果发现对方有艾滋病，一定要在72小时内去疾控中心领取免费的阻断药，连续服用1个月，阻断力可以达到95%，然后在1个月、3个月、6个月到皮肤性病科进行相应的血清学检查，确认是否感染。如果发现对方有梅毒，一定要在48小时内去医院注射边星青霉素进行预防阻断，然后在第2周到皮肤性病科进行血清学检查。你记住了吗？男人有没有艾滋病，看这4个地方就知道。女生一定要看完这条视频，小心后悔一辈子。第一，看脖子，感染艾滋病的男人啊，脖子、腋下、腹股沟等地方可能会有淋巴结肿胀，而且还伴有疼痛等症状。第二，看皮肤，30%到50%的艾滋病患者面部、颈部、身体可能会出现淡红色或者红褐色的皮疹，
红斑或者水泡，感染时间越长，感染面积也越大。第三，看嘴巴，艾滋病后期容易反复长口腔溃疡，舌头还可能会变白变粗糙。第四，看精神状态，如果他老是咳嗽、流涕、咽喉痛、关节痛，在排除了呼吸道等相关问题之后症状还是不见好，可以抽血测一下。你都记好了吗？终于等到你了，耽误你20秒。有个好消息告诉你，我关注大伙很久了，能够出现在您的手机屏幕上，我很开心。请不要离开。大家好，我是广东省中医院的孙医生，是你忠实的医生朋友。我深知老百姓看病难，看病贵，大家活得都不容易。茫茫人海当中，我们有这次相遇，就是上辈子的一次回眸的缘分呐。平时我会为大家更新更多的女性健康小知识，如果你愿意，一定要为我点一个小红心，支持我一下。不会被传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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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也不会被传染，这个也不会传染，这个也不会传染。女生在外面千万别吃这些，小心会失身。你以为是普通的菠萝？错，实际上是迷魂果，里面加了高浓度的郎酒，配上青柠汁，完全吃不出酒味儿。你稍微吃几块，再加上高果糖，会让你神志不清，任人摆布。你以为是普通的雪碧？错，这是上头水。小白兑雪碧，喝着没酒味儿，几杯下肚就会让你天旋地转。这些都是坏人专门调配的陷阱，会让你放松警惕。你以为这个是普通的养乐多？错，实际上是放倒水。强爽味的养乐多呀，喝着像饮料，但酒精浓度巨高，几杯下肚就会让你手脚发软，站都站不稳。女孩子要注意，千万别喝陌生人给你的水，出门在外不要贪吃。医生才知道的女生信息差，医生偷偷告诉你，可以把生活用品换成医用好物，低成本高性价比，帮你省钱。一，想要买护手霜的，直接搜尿素霜，便宜又大碗，手干了就抹一抹，一瓶能用大半年。第二，想要脸变白，直接搜10几块钱一支的烟酰胺凝胶，每天睡前全脸涂抹。第三，想买首饰盒的，直接搜医用输液盒，自带隔板，各类东西都能放，不占位置，还能挪着用。第四，想买暖宝宝的，直接搜医用输液加温贴，几毛钱就能拿下了。痛经贴肚子，颈肩酸痛做热敷，效果都很好。4大名泡，男性健康必备。枸杞虽然好，但我不泡，力量太弱了。男性朋友想要比同龄人更年轻，偷偷告诉你几个小方子，关键是价格还很便宜。第一个，泡菟丝子，滋补肝肾，补肾固精；第二个，泡沙苑子，补肾助阳，固精缩尿，养肝明目；第三个，泡百合，养阴润肺，清心安神；第四个，泡黄芪，补气健脾。女生生理期可以洗澡、吃辣、喝冷饮，真正不能做的这3件事，艾特你的男朋友进来一起学。一，不要喝红糖水来补血，红糖里面的95%以上都是蔗糖，不仅不补血，喝多了反而还会长胖长痘。想要补血呀，贴心的男朋友可以帮他偷偷的准备一把红皮花生、一把红豆、去核红枣、一小块红糖、一把枸杞来煮水喝，帮他滋养气。二，千万不要戴美瞳，187血压会增高，戴美瞳容易导致眼睛干涩，增加感染的风险。三，不要拔牙、打耳洞，经期凝血功能变差，免疫力下降，容易导致感染。都记住了吗？再说一次，世界上最好的药就是气血，补气血呢也不用大几千，记住这个土方法，赛过人参汤，成本不到5块钱。这个老祖宗的土方法可能会动了不少人的利益，我这条视频呢被下架了3次，今天再发一次，大家一定要收藏好。中医认为气血不足百病生，如果你平时总觉得好累呀，长白头发、爱脱发，大概率就是气血不足引起的。那么这个土方法是老太爷那一辈儿就经常用的五方五红汤，取1把红皮的花生、1把枸杞、1块红糖、1把红豆、5个去核的红枣，5种食材在一起熬煮，可以滋补元气，而且还不上火。大家都记住了吗？想养生，跟着孙医生。解毒高手，吸烟高手，止咳高手，驱火高手，通便高手。白开水泡一物，男人越喝越强，不过不要天天喝，怕您身体受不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孙医生。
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既补肝又补肾的小方法，帮你和难言之隐说拜拜。记不住的朋友赶紧点赞加个关注，方便你以后随时的翻看查找。中医讲肝肾同源，补肾不补肝等于白费劲。可以准备红枣、枸杞子、黄精，开水冲泡后代茶饮。这个方法特别适合肝肾亏虚的朋友来调理，让您的身体状态呢更上一层楼。您学会了吗？早泄的朋友，这条视频一定要看完，划走就可能找不到了。其实我们每个人身上都藏着一个天然的补肾穴位。那么在分享之前呢，我想跟大家说几句掏心窝的话。如果你经常被身体的各种小毛病所困扰，不妨常常来看看我的健康视频，让你不花1分钱也能学到各种的中医养生知识。言归正传，今天要分享的穴位就是关元穴。那么关元穴呢，是位于我们肚脐下3寸，是藏精之所，也是任脉上的一个重要的穴位。平时按揉3分钟可以缓解功能减退、遗精、尿频、早泄等问题，能补肾培元、温阳固脱。你记住了吗？女性绝经的4大好处，每个女人都要知道。绝经不一定是坏事，反而可能帮你更长寿。能看到这里没划走的，都是有福气、心地善良的人。学会了也别急着划走，留下一句谢谢，让我知道你又帮助了一个有需要的朋友哦。第一，再也不用受经期的困扰，痛经月经不调、经期出血这些麻烦事儿都没了，而且再也不用担心怀孕，每个月都会清清爽爽，省了不少心。第二，能降低多种癌症的风险。绝经后雌激素水平下降，子宫肌瘤、卵巢癌、子宫内膜癌、乳腺癌的发生风险都会相应的降低，心里面是不是踏实多了呀？第三个，能够改善贫血问题。很多女性因为月经量的过多，患上失血性的贫血，在绝经后呢，出血停止了，贫血的状况就会慢慢的好转了，身体也会更有劲儿了。第四，部分常见病不会再恶化，像子宫肌瘤，绝经后大多都不会再增大，不少人的肌瘤呢还会慢慢的萎缩，甚至消失，不用再反复惦记着复查了。所以说，绝经真不一定是坏事，也不是越晚越好，反而是让咱们女性卸下了一副重担。关注孙医生，养生不踩坑。什么样的女生一看就很难怀孕呢？第一，有男性特征，毛孔大，嘴唇上面有小胡须，头发油，明明吃的不多，但是容易胖，可能是多囊卵巢综合征的信号，排卵不正常。第二，过于瘦的女性，尤其是长期节食、不吃主食和晚饭的人，体内的这个雌激素和孕激素都有可能受到影响。第三，月经周期不规律，1个月来好几次，或者是2-3个月不来一次，说明排卵可能不固定。你知道了吗？一个吹风机胜过老中医。着凉感冒鼻塞，用热风吹大椎；晚上睡不着，吹脚底涌泉；女性痛经，吹3阴交；肚子胀气难受，吹肚脐；睡觉落枕了，吹颈经。千万别和陌生人轻易的发生关系，一旦中招呢，染上这3种性病可能会后悔一辈子。第一种，梅毒，感染后终身都是阳性，不仅会烂皮肤，严重的可能骨头都会烂掉。第二种，生殖器疱疹，感染后终身携带，生殖器上又长满了小水泡，又痛又痒，还可能破溃糜烂。第三种，艾滋，不仅无法治愈，潜伏期还很长，在前期你可能什么都不知道的时候被感染，一旦发病，生命就进入了痛苦又煎熬的倒计时。所以千万别抱有侥幸心理，性病从来都不是危言耸听。我是避孕套，我是短效避孕药，我们俩到底谁更靠谱呢？我是大家熟知的避孕方式，我是世界卫生组织推荐的高效避孕措施，但很多人都不知道，我正确使用时避孕率大概在85%到98%左右，我正确使用时避孕率能达到99%以上。我是通过阻止精子穿透来达到避孕的目的，我是通过抑制排卵，改变子宫内膜的形态，阻止受精卵着床。我的优点是使用起来便携易操作，我不仅可以高效避孕，还可以调节月经周期，缓解痛经，改善雄激素水平升高引起的痤疮和脱发，降低卵巢癌、子宫内膜癌的发病风险。临床上还常用来治疗子宫内膜异位症和多囊卵巢综合征等疾病。你都知道了吗？